什么跑？吃草的家伙是咱们的午餐。可是我害怕。你是特暴龙？就你这样还是我儿子吗？小朋友，爸爸去哪了？爸爸！小朋友！啊！小娜娜，不要怕，妈妈马上去救你。这里是红甲龙的饲养场，谁都不知道这是哪里。我爸爸会来救我。小哥的肯定在等我，你知道做父母的这种心情吗？我们一起逃出去吧。小哥的，你也是特务，你唯一要做的就是相信自己。我能做到。非常勇敢。小疙瘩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爸爸都会保护你的。